上翅膀们响，越飞越高。云彩天空，欢乐围绕，小鸟作伴，无比自豪。妈妈巧手来酿造幸福味道的面包，云彩面包，云彩面包，多么神奇，多么美妙！圆圆圆圆圆圆的云彩面包，松松软软甜甜的云彩面包，插上翅膀们响，越飞越高，爱的声音传遍天涯海角。爸爸妈妈快乐梦，无忧无虑没烦恼，欢乐幸福的故事，大家一起来创造。云彩面包，云彩面包，多么神奇，多么美妙！云彩面包，云彩面包，充满快乐，充满欢笑。我家的冰箱不见了。故事发生在非常炎热的一天。怎么还抱着茉莉？不是要去学校吗？马上就去。红熙，你要干嘛？哦，是这样的，我知道茉莉肯定很热，所以我要帮助她降温。什么？但是你不能把茉莉放在那里面。别担心，她不会孤单的。看，哒哒！红熙，那些玩具怎么会在冰箱里面？我想让他们都凉快些。我把云彩也放在里面了。快点，孩子们，上学别迟到了。妈妈，你看这个。哦，天哪，红熙，冰箱里面只能放食物，不能放玩具，以后不许这么干了。能让那些云彩待在里面吗？哦，红熙，那天下午，我们回来了。我是第一个，我是第二个。哇，我渴了。我们去喝点冰水怎么样？好的。真奇怪，冰箱去哪儿了？它能去哪儿呢？我也不知道。哦，不是冷的。那朵云彩还在冰箱里呢。也许因为云彩，冰箱才飞走了。不会吧？你觉得云彩真的能带走冰箱吗？我不确定。我们出去找吧。好的，冰箱很重，也许它飞不远呢。好吃的云彩面包。我们在周围飞来飞去，想找到冰箱。冰箱也不在这儿。是的。嗨，你们好，你们在干嘛呢？我们在找我们家的冰箱，它飞走了。你们的冰箱飞走了？哦，哇哦，太不可思议了！如果我们找不到冰箱，那一整个夏天我们就只能喝讨厌的热水了。你们家的冰箱也许不是飞走了，就在刚才，我看到有个人搬着类似冰箱的东西，他往那边走了。是真的吗？我们走，谢谢。是那个吗？那只是个手推车。我们家的冰箱，那个是我们家的冰箱。快点，我们跟上去。
红熙，过来啊！啊，那是夏伊老师的家，似乎有可疑的情况。啊，大象警官啊，大象警官！嘿，孩子们，你们怎么了？有个陌生人在夏伊老师家的门口。对，那个人在偷东西呢。那里没有人呢。真的吗？太奇怪了，他去哪儿了？对不起，孩子们，我吓到你们了吗？哦，牛爷爷，我还正想去看望您呢。真的吗？您最近还好吗？我还是那么忙。走吧，去我家里坐坐。好了，拿着，修好了，放心吧。哦，可以用了，这可让我烦了好几天呢。哇哦！红贝，快看那边！牛爷爷，那是什么？哦，那是粉碎废铁的机器，也能粉碎其他的金属物品。那所有金属制品你都要压碎吗？不是的，我修理那些还能修好的东西，像这个对讲机。嘿，手推车里所有的东西你都拿下来了吗？是啊，按下这个按钮，一切就都成为历史了。为什么它不飞走呢？怎么了，孩子们？那是我们的冰箱。有人吗？妈妈！妈妈！哦天哪！你们俩怎么会在这儿啊？我们的冰箱刚才被压碎了。什么？哦，你好，猫太太，我刚刚帮你修好了。啊，谢谢呀。什么？修好了？哇，那是我们的冰箱，真酷！耶！我的冰箱，冰箱我爱你。我们的冰箱又回来了，真是太幸运了！我也很高兴，冰箱并没有飞走，太好了！小鸟喳喳叫。